今天教大家做一款非常酥脆、冷了也不硬、不回软的油条。把提前6小时冷冻好的面团拿出来，放在桌子上，撒上干面粉，再擀成和筷子厚度一样宽的条子，然后用筷子蘸上水，每隔一条沾一条，防止面条脱离。把有水线和没有水线的两个整理在一起，然后把表面的干粉去掉，然后叠好的上面压一下，油温180度下锅，注意两头不能捏太死，捏得太死会影响炸的口感。不断的翻动，用筷子不断的翻动，才会越炸越大越蓬松。炸至两边上色金黄即可出锅。这样的油条非常酥脆，冷了也不硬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可以关注我，有更多的美食等待你。